我想对所谓的创作件事情来讲，就像我读册有讲，就是讲对佛教接触的先生，到每下参加的社会运动来讲，我讲我迄有到像我睇一首作品唔免写爱情刚下可能几多岁，可能17、18岁左右开始写，刚下我写睇一首作品，得奖迄和尚的泡沫，我迄讲迄河坝底度，伊把无像水打落来，佢不有一粒像个泡沫安尼吼，佮一粒个泡沫瞬息万变，因为有光嘛，有光佢都不有个光彩，不过等于讲，在那些光彩过后，它就破灭了。其实我写睇一首作品，唔咩情诗吼，迄写我做嘛不写呢？我嘛唔知，等于讲，其实人间都像个泡沫，我们是擦肩而过，但是我们就是瞬息万变。感觉上每下来讲，每下有看佛教的这个书像附近的，我感觉讲，哟，我从17、18岁都写安尼，都会讲感觉上人生无常然后也讲面对很多变化件事情，所以每下看人我嘛唔知，我刚下很写一首迄苦瓜也首诗每下被选入该国中来考试来算讲参考教材。苦瓜从下我嘛真好写苦瓜也该我在写中年人的心态，所以我嘛想唔定用选择讲17、18岁去上映中年就是讲行到30、40岁40、50岁该行个世事，人生都像一粒苦瓜就是讲就是苦瓜脸嘛不过青梅我都讲凉拌最好因为是吃苦瓜呢青梅来讲凉拌最好，当然也是一语双关就是讲你都活在当下吧，就顺势而为吧，就凉拌最好。那首作品向明老师佢嘛特别同有3届诗人像余光中佢嘛有写白玉苦瓜嘛3届诗人来写苦瓜，咱会像迄香港的诗人也是来用3届诗人写个苦瓜来做比较我写当然有一点幽默感，不过幽默感低度，就是讲笑看人生，最后就是怎么讲，就是说你也只能凉拌而已了所以我嘛唔知那个开始迄写一腔就是讲运动唔免17、18岁将写个作品所以也迄个开始写算讲唔免情诗，每下写个情诗浮木我写过，如果我迄山顶某度跌落来，像那个漂流木安尼土河坝底度安尼行过来行过去，随经个河坝水。不过我意思讲看到的风景，这里是暗喻讲爱情这件事，唔免爱情不是我最想要的。我亲像爱的风景系太就是讲行向一个太海啦所以我讲就是讲我这样开始写个一个过程，所以我头先都讲这样开始写个包括像讲到爱情，其实我讲太海讲迄我个上爱看的风景所以我想一种自由同开发，就是自由跟开阔，好像那个才是我喜欢的一个人生的情境所以创作同我内心底度的算讲灵魂嘛，就是我自己的本性